有趣的灵魂啊，排不上号，倒数，七分吧，这还有点意思，台下可能稍微的更内向一点吧，就多听听呗，听得越多，这个见识就越多。11岁嘛，第一次很紧张，也不知怎么了，反正，在舞台上表演，感觉那词儿就像说完了似的。刚上台很紧张，最后临下场的时候有点意犹未尽。哭，那可能就是因为表演的，不像我自己想的那么好吧，对自己有点懊恼。就是一张嘴就是包袱，怎么可能呢？相声演员的包袱都是设计的呀，我们都是写出来的，最后才演出来的呀，怎么可能一张嘴就是包袱啊？职业病，可能就是生活当中总想逗人笑吧。这个，因为在舞台上就喜欢逗观众笑，所以生活当中身边的朋友也希望他们也能笑。段子它不是想出来的，它其实是。通过经历，它自然而然的就出来了。在舞台上是通过我们表演一段又一段的这么撞出来的。这烦呀，很烦啊！这是一个不文明观演现象啊。然后就那赶紧往下说呗，就不想给这样的观众演出了就，心里就很难受啊。这个东西就是你得很得知道羞臊，这是一个很丢人的事儿，支持。那倒不一定。我倒希望我的伴侣从来不看相声，他永远不看相声最好。不说相声啊，不说相声，搞搞学术，没准儿也挺好的，就继续这么学下去，也有意思。